把 BOSS 西装穿在沙发上。这可能是最精致的一把椅子。大家好呀，好久不见。小欧最近发现了一些有意思的东西，今天分享给大家。你有没有想过把一件高级定制西装做进家里？ BOSS 与 Lan Rossett， 一个以精准剪裁闻名，一个以经典 Togo 座椅定义松弛。这一次他们一起做了件前所未有的事，全泡棉结构，没有一根硬质骨架，5种密度泡棉，像量身定制的肩线承托你每一个姿势，每一道褶皱都是手工缝制，没有完全相同的两件。 BOSS 连配饰都帮你搭好了，双色靠垫、马鞍针毛毯，甚至同款皮革拼接的手袋和运动鞋，把时装的精致感铺满整个家。 BOSS Times Lan Rossett Togo 炉边椅，它不是沙发，是你可以穿在身上的家居西装。你心动了吗？评论区说说你还想看我开箱什么，下期见。